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想到一个主意，让我们一起来发现问题，解决问题。首个专题呢是个人护理相关的，这一期呢是如何缓解鼻腔的症状。在感冒或者鼻炎或者鼻窦炎等情况下呢，我们鼻腔呢会有一些鼻塞、流鼻涕等这种情况。这个症状呢可以通过一些方法呢来进行减轻。今天呢就给大家介绍一个安全实用的方法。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方法呢要用到我手里这个装置，它呢就是一个罐子，底部呢有一个放水的阀门，这个罐子里呢可以装上生理盐水，然后呢通过这个孔，然后呢进行鼻腔的一个冲洗。让我们来看一下是如何操作的。的操作过程有这样几个要点。首先呢，要用蒸馏水或者煮沸的水，也就是无菌的水，要干净避免引起不必要的感染。要使用海盐，不能使用食盐，因为食盐中呢有很多的添加剂。温度呢，大家可以适当加热，37度左右呢是人体的温度，感觉呢会比较舒适。盐水的浓度呢，一般呢说是 0.9%， 也就是生理盐水，高一些呢也认为呢没有影响。操作的时候呢，如视频上说的，头歪向一侧，张口呼吸。开始呢可以少量的灌水，可以呢减轻呛水的感觉。盐水呢从一个鼻孔进，然后呢从一个鼻孔出。洗完以后呢，不提倡大力的擤鼻涕，因为呢要防止残留的水呢进入耳朵，引起。为了证明我们这个方法是安全有效的，需要一些证据呢来进行支持。最权威的证据呢就是 UpToDate 临床顾问数据库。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给大家展示的是临床顾问 UpToDate 临床顾问数据库上根据临床经验总结的关于盐水冲洗鼻腔的一些知识。这一页呢就是为什么来冲洗鼻腔。下一页呢就是怎么样的配置生理盐水，还有的使用的一些工具。再呢就是说冲洗鼻腔的一个频率。所以呢这个是获得了 UpToDate 临床顾问数据库的一个认证，就证明呢盐水冲洗呢是一个临床上有效的改善鼻腔症状的一个方法呢，大家可以放心的使用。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欢迎大家持续关注，下期再见。